哎妈的，又让这小崽子给我坑了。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鱼豆。这个正经的远离可爱笑说，豆豆出一下你的爱情故事吗？想看的，其实我也希望我有一个美妙的爱情故事，但是求求你们给我选那几个人，什么程咬金呢、蹲山呢，就能美妙起来吗？哎呦，如果小伙伴们真的想看，留言告诉我吧，我随便挑一个嫁了得了。太妃趁我没注意又跑出去偷吃东西，哎呀，这死孩崽子可太不让我省心了，我教了他那么多东西也不知道他记住了没有，可千万别让二嘎子那傻猫给逮住呀，不行不行，我得出去找找他。哎，太妃你抱个花瓶干啥呀，快放下，多危险呐、哎呀没事的，我都不怕，你怕啥呀？哎呀不行不行，你快给我放下。呦呦呦，你这孩子还扎我脚。哎，我是不是很长时间都没有收拾你了呢？哎呀，你咋啥玩意都喝呢？那可不是二锅头呀，你不能喝酒，快吐出来。哎，你别跑呀。那个傻猫呢，让他出来给俺捏捏脚。今天他又不给俺伺候舒服的，你看我不弄死他。哎呀妈呀，又出事呀，这死孩崽子咋跑这么快呢？我得赶紧跟过去。哎呀我的个小祖宗啊，你这又找猫又放火，你能不能再大胆点啊？听本宝宝的，咱们可千万得离猫远点啊，那傻猫可不是好惹的。哎呀快跑呀，这傻猫来了，傻猫来追我呀，塔菲我帮你牵住它，你先跑。好嘞。哎妈的，又让这小崽子给我坑了。太妃你快跟我回家。不回不回，我要找猫呢。那你就别怪本宝宝我不客气了，你不是喜欢炸人吗，我让你尝试尝试，3、2、1炸。哎，懵了吧，你还皮不皮了？别动呀，让我扶你。哎呀你别乱动呀。哎，你拿个冰块你要干啥呀？啊，我可是你最亲爱的人呀。我死，又被坑了。小耗子别想跑，跳，傻猫扎脚了吧，你们快打个洞呀，我抱个球打死你。哎，没扔上去。哎呀呀，洞开了。嘿，